你知道几百米深的矿井里面有多吓人吗？你知道矿工们是如何把煤炭从地下挖出来的吗？今天阿波就带大家走进几百米深的山西煤矿，去一探究竟。走吧。好了，我们现在已经到了几百米深的矿井里面了，来看一看。要戴个安全帽吧？这个安全帽，我挑个黑的。有没有一点矿工的感觉？瞧瞧这里头乌漆麻黑，给我2500的高薪啊，我都不考虑来这里上班。你想知道古人是怎么挖煤的吗？这边有几盏灯，看见没？一个油灯。古人在挖煤的时候，因为没有现代的设备，他们只能在墙上挖个洞，然后把这个煤油灯放在里面，用作照明。然后再往前走啊，就能够看到我们现在的挖煤工业到底是如何对煤炭来进行勘采的。这么黑，下面又这么深。真的觉得那些矿工啊非常的不容易。现代人矿工的头盔是这样的，古代的头盔简单吧，在脑袋的边上就挂了一盏油灯，然后用身体把煤慢慢的往外背。而现在呢，都用上了这个传输带。所以你看古人挖煤啊，真的是太了不起了，那个时候太辛苦了。哎呦，我们现在上矿车，哇，这个矿车也太窄了吧！上来了，哎呦，这都是我的矿工啊，都是我的矿友，这些全部都是我的矿友。其实下矿的真实感受就是这样的。我的老家安徽的淮南，其实也有很多的煤矿。他们说下了井之后啊，800米到1000米左右的深井下去之后，还要坐这种小火车，小火车再开半个小时。早上8点上班，你差不多9点半到10点才能够到工作的地方。所以你瞧这井下多大呀！这里面太狭窄了，估计可能也就2.5米的宽度。现在往前走，你瞧瞧这以前挖煤的工人多不容易啊！所以能够在矿井里面工作的人，我真的由衷的佩服他们，把辛劳给了自己，把自己所挖出来的煤炭却运送到了全国，为中国的工业发展做出巨大的贡献，了不起。我们现在所看到的呢是近代矿井的模样，因为近代没有液压机，所以都是用木材对矿井呢来进行加固。下面的小火车看到没有？以前采矿的时候啊，你还要沿着这个小火车继续呢往前开，把你送到深井里头，然后呢，你把开采出来的煤炭呀，一铲子一铲子传到这个运输带上，慢慢的才送出井外，相当的辛苦啊。这里面4通八达，看见没？这是以前采矿的矿车，以前没有运输带怎么办呢？就是把采来的煤炭呀，直接运到这个小矿车里头，然后矿车往外面开，这个煤炭呀就送出去了。近代采煤的方法呀非常粗暴，用雷管，看到没有？这个工友啊正在装火药，把雷管呢插到事先打好的小孔里头，哐的一声，雷管爆炸，煤层就塌了，然后用铲子把煤装到运输车上，相当的危险。所以这份工作呀，你别说给我2500，给我3500，俺都不来。这些发着光的，看到没有？都是煤炭的运输带。随着科技的不断进步呀，采煤的方式也越来越简单。从以前的雷管引爆，到后来的钻探，包括一些机械开采，然后用这个运输带直接就运出去了。所以工人们呀，也越来越轻松，不会像以前啊这么危险。所以你看现在的矿井，不管是安全的程度，还是各方面的待遇啊，可能都比以前大大的提高了。你知道来这里面的第一感觉是什么吗？感觉仿佛是来到了秦始皇的这个墓穴当中，乌漆麻黑，里面有4通八达，不见天日。如果在这里面工作8小时啊，那人都得疯掉。这个大家伙看到没有？它叫掘进机，是我们现代采煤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机器。它的前面一个钻头啊，不停的往前转，煤炭就会往下脱落，脱落之后呢，下面有一个铲车往上一铲，煤炭就直接会进入到运送带，通过运送带啊，把煤炭运送出去。有了这个机器之后啊，很多的矿工矿友们，他们节省了大量的力气，机器采掘不到的地方，然后呢，再用人工去补就可以了。这里进来呢，就是整个矿井里面的发电设备，叫做发电机。有些人说啊，井下连发电机都有，那矿工们如果吃饭，他有没有厨房？上厕所有没有厕所呢？厕所我告诉你是有的，但是呢，厨房还真的没有，所以他们吃饭啊，必须得从家里自带。
也不能洗澡，想洗澡的话，得出了井之后，你才能够进行洗。这个区域看到没有，就是我们现代矿工矿友们工作的一线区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啊，从近代到现代，区别啊真的特别大。你看现在都已经用上了非常先进的液压机，也能够让整个矿井的安全更加有保障。其实最主要的呀，是我们的矿工兄弟们，他们的工作安全性能够得到更多的保障，这才是最关键的。所以你在井下工作真的特别的辛苦。如果不带你们来下面看一看，你永远都不知道矿工兄弟们他们的工作环境是多么的恶劣。在几百米的地下，你愿意来吗？来的话点个赞。山西的煤炭资源排全国前3，他把浑浊的环境给了自己，但是却把源源不断的能源输送到全国，为中国的工业发展带来了巨大的贡献。关注阿波，下个视频带你去看一看山西的另外一个特产老陈醋究竟是如何酿造的。